江湖上有两大门派，一是人尽皆知的鹰爪门，二则是另辟蹊径的蛇形门。两个门派是死敌，在两派的斗争中，鹰爪门不仅毁了蛇形门大部分武馆，更是杀死了其3000弟子。这一天，鹰爪掌门上官追杀蛇形赵掌门，想将蛇形门一举歼灭。经过一番较量以后，赵掌门惨死在了上官手上。上官本以为蛇形门已经灭了，但没想到蛇形门已经有了新的掌门白长天和赵其之。在那之后，他便苦苦追寻两人的踪迹，以绝后患。另一边，宏泰武馆里有一个叫阿福的伙计，他长得5大3粗，浑身肌肉，可在别人眼里，他却是一个人尽皆知的废柴。他每天只能在武馆里端茶倒水、扫地抹地，日日如此也就算了，他甚至还会被教头当成练拳的活靶子。在教头无聊或者需要配合演出时，他会挨打被揍。教头还要求他必须打不还手，骂不还口。现在的阿福没有实力反抗面对大家的欺辱，他只得默默地回到后院，用凉水冲脸来平静心里的怒气。这一天，阿福外出挑差，路过隔壁的宏威武馆，看见几个练武的学徒在欺负一个老叫花子。经过了解，原来是宏威武馆的馆长因自身能力不足，错失了一笔大生意，而他则认为是恰好在门口休息的老叫花影响了武馆的风水，导致生意没谈成。对此，馆长很生气，想找人发泄，于是叫学徒收拾老叫花。阿福见众人欺负老人家的情景，果断扔掉了肩上的柴，急忙上前帮忙。可是没有学过武术的他，就算有心救也无力，也被这群学徒暴打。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自己的功夫在老叫花面前就只是班门弄斧，因为眼前的老叫花不是别人，正是赫赫有名的蛇形门师伯白长天。老叫花见阿福善良，便不再隐藏自己的功夫，出手相助。在老叫花的帮助之下，区区几个毛头小子又怎会是阿福的对手？在一顿混打之下，他们得幸逃脱。阿福看老人家衣衫褴褛、饥肠辘辘的样子，他心生怜悯之情，将老叫花带回了自己的拳馆后院。老叫花也正愁没处去，欣然答应了阿福的建议。进拳馆之后，阿福给他水喝，给饭吃，结果自己刚刚坐下就被教头叫了出去。原来教头为了骗县长的儿子来武馆当学徒，找了一个身形矮小的徒弟要跟阿福切磋，名义上是切磋，实则是让阿福乖乖挨揍，以此来彰显武馆功夫的厉害，使得县长的儿子愿意在此当学徒。可怜的阿福没有其他选择，只好挨打。之后，阿福鼻青脸肿地回到后院，老叫花关心他是不是又跟人家打架了，阿福却有口说不出，更不想说出自己挨打的事实。老叫花见阿福心烦意乱，便从一旁拿出了一个饭碗，让阿福去抢。阿福知道老叫花这样是为了逗他开心，于是他也配合老叫花和他争抢饭碗。几个轮回之后，阿福使出了所有手段，从屋内抢到院外，却连瓷碗的一个角都碰不到。阿福累得够呛，但也正因为如此，阿福也将那些不愉快的事情抛之脑后。当晚，阿福将自己的床铺让给老叫花，自己睡地板。第二天，阿福醒来后，床上的老叫花早已消失不见。他一阵寻找，在墙上发现了老叫花的笔记。他左看右看，上看下看，却怎么也看不懂墙上简单的32个字。他疑惑地走出门，发现院内有许多用煤炭画的脚印。阿福仔细回想昨天与老叫花抢碗的过程，老叫花正是用这些脚步闪避的。阿福这才反应过来，老叫花给自己留下了一套了不起的身法秘籍。这下他每天依照脚步和墙上的字诀勤加苦练，日夜练习，直至地上的煤炭印记彻底消失不见。他也没有停下自己练习的步伐。这天教头又让他跟县长的公子对练，并表示要阿福输给他。可是今时不同往日了，阿福学会了这闪避的身法，怎么还会愿意被无缘无故的挨打？在县长公子的进攻之下，阿福多次闪避，他不但没有被打到，反而使得县长家的公子出了洋相。县长勃然大怒，拉起自家的儿子就走。两个教头因此迁怒于阿福，两人合力将阿福抓住，并且将其暴打了一顿。阿福很是不服，可是光学会了闪避身法的他，并不会什么攻击的方式，更打不过两个教头。被打后的他只能羞愧又愤怒地跑开。他跑到山里，对着树枝撒气。正在这里，他再一次意外见到了老叫花。此时的老叫花身受重伤，奄奄一息。阿福将他带到个没有人的破庙中，并回到武馆中偷了不少的药材。此后，阿福没日没夜地照顾受伤的老叫花，给他煎药喂药，直至老叫花醒来。老叫花看到眼前忙碌的阿福，内心很感动，想收阿福为徒，教他武功，保他不再受欺负。老叫花问阿福想不想学功夫，阿福当然欣然答应。随即老叫花又提出了3个条件：第一，不许阿福叫他师傅；
第二，不允许随随便便将自己的功夫显露出来。第三，见到老叫花跟其他人交手，不许帮忙。听到这儿，阿福满头雾水，但还是答应了老叫花的这3个条件。在那之后，阿福便常常从武馆溜出来找老叫花学拳，而老叫花的训练方式与常人不同，极其严格。他让阿福负重练习腰力，如果一不留神就会被打，3指凌空做俯卧撑，一次就要做上上百个，只要稍微松懈，就会被下方10余根香给烫伤。就算一不小心被烫伤了，也不能休息，他还会被老叫花用棍棒揍。除此之外，他还得练习倒着走路、端水练功。就在这样艰难的情况之下，阿福咬牙坚持。正所谓严师出高徒，在这样严厉的训练之下，天资聪慧的阿福很快就学有所成，日进千里。这天，阿福依然照常在拳馆工作，但已然不是像之前那番端茶送水、大汗淋漓，而是躺在地上用脚擦地，懒散不语。看到此番景象的教头很生气，想好好教训一下阿福。教头如同往常一样脚踩面粉，故意在阿福擦过的地方走来走去，却被阿福一下子化解。他不但没成功捉弄阿福，还被阿福给戏弄，甚至摔倒在地。教头见状生气极了，想起来骂阿福，被门口来的不速之客打断。此人正是隔壁宏威武馆的大弟子兼本剑拳王。拳王今日获胜归来，全县武馆都来为他接风道贺，唯独宏泰武馆没有去。他表示这样的举动明显是没有将他放在眼里，看架势就是来找茬的。话罢，便要与宏泰武馆的人较量一番。2个教头便将此事应下，原来以为可以将其打败并树立威信，但他们2个人都只会一些3脚猫功夫，拳王3两下就把2个教头打趴在地。踢馆成功之后，拳王潇洒离去，只留下一群弟子看傻了眼。他们纷纷认为宏泰武馆没有前途，通通跑到了隔壁宏威武馆。待到宏泰武馆的馆长回来，2个教头早已逃跑，而原本门庭若市的武馆，如今也便是空无一人。正在扫地的阿福看到回来的馆长，很是开心，上前说明了武馆弟子跑走的原因。知道事实的馆长怒火中烧，带着阿福来到宏威武馆讨回公道。出来应战的依旧是拳王，3拳2脚之间，馆长就被宏泰武馆的拳王给制服了。站在一旁的阿福实在是看不下去了。阿福是一个孤儿，从小就被馆长收养，馆长对他就如同亲生父亲。眼看着拳王就要对馆长下毒手，阿福用一只鞋将拳王的手拦住。此时的阿福早已将老叫花的话抛之脑后，脑子里只有救拳王的招数阴狠毒辣，赫然是江湖上鼎鼎大名的螳螂拳。阿福也没再怕的，他主动出击，一招灵蛇出洞，打得他措手不及。拳王方寸大乱，直拳进攻，阿福立马打出灵蛇布阵进行防守。他趁着拳王露出破绽，一拳将其击飞。拳王恼羞成怒，抄起家伙来。没想到阿福再度变换招数，一招打蛇随棍，顺手夺走了拳王的武器。阿福正巧碰见了拳王下盘不稳的弱点，抓准时机，又是一招拔草寻蛇，打得拳王双腿发软，跪地认输。阿福这一套流水操作威猛惊人，而这时鹰爪门掌门上官正在门口盯着他。知道阿福是老叫花的徒弟时，上官掌门并不想就此杀了他，而是想利用阿福将老叫花引出来一网打尽。之后，上官掌门伪装成阿福的师叔来靠近阿福。刚开始，阿福对于上官的身份持有怀疑态度，于是他便运用蛇形拳进行试探。但没想到的是，上官对蛇形拳的每招每式了如指掌，阿福使出来的每一招都被对方钳制，往来10几个回合都被制服。阿福这才相信上官的师叔身份。切磋过后，上官便向阿福提出自己想要找老叫花的想法。只是不巧的是，老叫花这几天有事出去了，并不在家。阿福便答应了上官，等老叫花回来，必定第一时间通知他。回到武馆的阿福依旧想不明白，身为自己师叔的上官掌门所使出的招式，却可以克制老叫花交给自己的蛇形拳。他深感疑惑，来不及细细思考，便被墙角传来的猫叫声给吸引。阿福过去一看，原来是一条眼镜蛇在与一只土猫搏斗，土猫被逼到角落，眼镜蛇却蓄势待发。可是，在猫爪的威胁之下，眼镜蛇却迟迟不敢进攻，反而被猫爪狠狠拍了几下，昏死过去。阿福看着猫咪的右掌，心中迸发出了新的想法：蛇形拳大开大合，攻击时难以兼顾防御，若是加上猫爪，便可以解决此问题。对于新想法，他大胆进行实验。果然，在他的创新之下，原来善于进攻的蛇形拳也可以很好的防守了。没过几天，老叫花回到了武馆，阿福如约将鹰爪门的掌门上官带到了后院。老叫花来不及斥责阿福，便爬墙转身就逃。鹰爪门掌门见此情景，也爬墙追去。
阿福见状况不对，想要上前帮忙，却被俄罗斯第一高手拦住。对方手持长剑，气势汹汹，幸亏蛇形拳灵活敏捷，阿福并没有受很大的伤。阿福抓住机会，一招灵蛇随棍夺去了敌人的长剑，并且使出猫爪，将这位俄罗斯高手当场解决。另一边，老叫花被上官追上，两人互相扭打。由于老叫花年事已高，鹰爪门的擒蛇手又刚好是专门克制蛇形门的功夫，老叫花真的不是上官掌门的对手。关键时刻，多亏阿福及时赶到。老叫花不知道阿福已经创新了蛇形拳，苦苦相劝，希望阿福可以赶紧逃离，保住性命。但是阿福坚持留下，他摆出阵势，身体弯曲，双爪重重击向鹰爪掌门。上官掌门依旧使用鹰爪抵抗，阿福使用猫爪应对如流。上官掌门脸上霎时就被划出了4道血痕，两人都不愿退让，使出的招式都是大开大合之势。但阿福的飘逸身法加上他独创的蛇形猫爪拳，使得鹰爪掌门难以招架。在鹰爪掌门的一次失误中，阿福一招攻向其太阳穴，使其当场毙命。就这样，阿福解决了鹰爪门的主事人，他和老叫花也可以更好的生活了。在这样一个风雨飘摇的江湖之上，总会有很多人为了彰显自己的存在感，又或是显示自己的能力，总想使用武力征服别人。这些人的下场往往都会很惨，他们一直信奉的是武力，却殊不知山外有山，人外有人，最后没有一个好下场。但也会有很多善良的人，就像是阿福，他善良淳朴，他也热爱功夫。他对功夫的喜爱是热爱，不是出于制服他人，又或者是以武力夺去他人的性命。他是那种人不欺我，我不欺人，人若犯我，我必双倍奉还的男子。这样的人性格直率，性情中人，是一个好人。然而这也依然可以延伸到当代生活，我们都要秉持着善良淳朴的民风民俗。虽然这世界上会有许许多多的坏人，我们不应该被他们玷污，更要坚持自我，做刚正不阿的自己。不管是古代还是现代，我们都要传承传统品质，以心待人，以诚待人，要做一个像阿福一样的有骨气的年轻人。遇到比自己强大的人，从来不会气馁，而是要坚持不懈，努力提升自己的能力。这样，在下一次见面之时，你绝对不会输给他。